夫人，赵儿，有什么事吗？啊，北平来的电报。啊？哎呀，怎么了，夫人？老赵，霍家要娶我们家的女儿做媳妇。夫人，那您难过什么呀？这是好事啊。你知道他们看上的是谁吗？ 他们看上了吴霞，其实他们是看上了吴霞的这双手。还说了，只要人嫁过去，我们家在外面欠的债都由霍家来承担。这不就等于我们在卖女儿吗？吴霞太可怜了，18年没有见到自己的亲爹亲娘，好不容易见了我们，却又要为了这个家。 嫁到那样的深宅大院去，以后我就再也看不见他，摸不着他了。一想到这些，我的心就像刀扎一样。我对不起这个孩子。天哪，老天不长眼呐！ 娘，怎么了？二小姐，我们玉家要嫁女儿了。你说什么？霍家要娶我们家女儿做媳妇。你说什么？霍家的大少爷要娶我们家女儿做他媳妇。 娘不知道该怎么办了，玉家小姐，我，霍家，冬青，冬青。 志祥，下次别再送玫瑰了。罗先生，哎，财叔，身子骨还这么硬朗啊！哎呀，罗先生还是那么风度翩翩啊！哎，冬青啊，你把财叔熏陶的，说话都文绉绉的。哎，走，走，冬青啊，你这次来上海不是专门来看我的吧？不是来看你的，顺便办点事情。<笑> 志祥，哎，麻烦你的兄弟帮忙搬下东西，那还不容易。阿丽，哎，去外面叫弟兄们帮霍少爷搬东西。是。好好玩一玩。哎哎，慢点啊，都慢点，慢点啊。哎，小心点。好，大家小心点。来来来，好嘞。慢点慢点啊。回家。回家。 罗先生，局长大人，你这是干什么？我接到密报，有人私自携带药品运往北平给乱党。乱党？<笑>
局长大人，你看看这里，除了我的兄弟就是我的手下，哪里来的乱党？我看你是搞错了吧。这儿这么多的箱子，谁知道里面有没有药品？我要开箱检查。局长大人，我知道你是新官上任三把火，我罗马没有及时拜访你是我失礼，可是在上海滩，我卢志香也是有头有脸的人，多少得给我点面子。我兄弟刚从北平来，你看看他哪里是乱党？这谁能保证？我也是当差的，说不定那些药品就藏在这箱子里面。这是哪个王八蛋说的？别是怕了吧？怕？我罗志祥怕过谁呀？查就查，来人都他妈给我打开，让局长大人好好查查。喂，局长大人，好好查查吧。怎么样，罗先生，这不就是违禁品吗？来人，把人给我带走！是，我看谁敢乱动！别动！志祥，别乱来啊！还是听你兄弟一句话吧。志祥，冬青，志祥，冬青，到底怎么回事啊？火车站的东西，别问这么多了，这是我的事情。先想办法把我弄出去。冬青啊，你的事就是我的事，我们是兄弟啊，你在干什么我都不知道，你还把我当兄弟吗？这批药品关系到很多人的生命，我一天不出去就会有许多灾民丧命，我要把这批药品带回北平去。罗少爷，我们家少爷不是乱党，他完全是为了灾民。冬青啊，冬青，你就是书读太多了，别把自己当成救国救民的大英雄。志祥，有些事情我以后再告诉你，总之现在我的命和灾民的命都在你手里面。罗少爷，我们可不能死在这儿啊。局长大人，我这来赔礼道歉了。局长大人，我这兄弟还望局长手下留情，他苦也吃了，罪也受了，我敢拍着胸脯打保票，他绝对不是乱党，何必关一个月这么久呢？两个月。嗯？什么？两个月？三个月。局长大人，你这是开玩笑吧？半年。局长，一年。是当众给我下马威吗？他这是打我的脸。大哥，大哥，大哥，我乃一时成败一事，我的脸面不重要，我兄弟的命才重要。你们几个先别轻举妄动，我们要静观其变。大哥。
多的钱，他娘的卖马的还说他是个英国种，老子把钱全部都偷进去了。来人，在把那匹该死的五号杂种马给我宰了。是。娘的，局长，罗志祥来了。罗志祥啊，他来干什么？罗先生又来找我，有何贵干呢？听说局长大人刚刚输了钱。哼，输了又怎么样？胜败乃兵家常事。好一个胜败乃兵家常事，令罗某佩服佩服。只像是江湖中人，向来佩服英雄豪杰，局长在罗某心中就是个英雄。罗先生恐怕是醉翁之意不在酒吧。罗某不懂骑马，但是罗某懂得英雄配宝马这个道理，所以今天志祥不惜重金要送局长一匹宝马。哎呀，这不就是刚才的冠军吗？真是匹好马呀，可真是马中之王啊。这马是您的了。什么？这马是我的了？局长，试试吧。好。好马呀，真是好马。拍张照吧，大人。这里，再看这里，看这里，这里啊。哎，好好。怎么样？真正的英国种马。还是那句话，英雄配宝马。局长大人，这个面子够大了吧？罗先生，看来这位姓霍的乱党和你的感情非同一般呐。要不然，你又怎么舍得花重金送我这匹马呢？局长是个明白人。好，既然罗先生出手这么大方，我也会给罗先生这个面子。上海滩可都是些讲规矩的人。好，痛快。局长大人，那我就恭候你的好消息了。吃苦吧？没有。哎，你怎么把我弄出来的？这是个秘密，关于一匹马的秘密。马？什么马？说来话长啊。走啊，干娘打了好几个电报问你的事，我都没说你在做什么，早点回家吧。哎，志祥，那我的药呢？你放心，你和财叔先回去，我亲自把药送到北平。啊，罗先生，谢谢你。我这好事做到底，送佛送到西，谁让你是我的好兄弟呢？走。大奶奶，大少爷回来了。少爷回来了。娘。娘。哎呦，跟娘还来这一趟。好儿子，娘想死你了，来，过来坐。娘，我出门这些日子你过得好吗？哎呀，你不在家娘心里不安生啊。告诉娘，你在外面都忙些什么？我最近工厂呢接了一大笔生意啊，我准备从国外接一批设备回来，大批量的生产洋布。现在丝绸不走俏了，洋布卖得好，我们只有顺应时势才能站住脚。生意上的事情娘不想听。冬青啊，你告诉娘，你还要折腾到什么时候啊？我告诉你，你也该成个家了。
你别在外边乱七八糟的，外面的世界啊乱着呢。娘，你怎么突然想起这些事啊？这些事情啊，娘在心里想了好久了。结婚生子是人生的大事情，为人父母给孩子找个好亲家，做孩子应该高兴才是啊。我自己的事我会做主，都什么时代了，还搞这种保媒拉纤的事情。什么时候也要父母之命媒妁之言。我告诉你，我已经给你找好了一个姑娘，就是苏州玉家的大女儿。娘，你怎么擅自给我说亲呢？吴霞姑娘知书达理，温柔可爱，我看她识大体懂礼数，我已经跟她娘啊把这事情定下来了。娘怎么这样啊？我不答应。你不答应也得答应。大少爷，大少爷，大奶奶说的没错，那姑娘那么高的个儿，又漂亮又温柔，人还识大体，那绣的那苏绣啊，刘妈，你也跟着瞎掺和。我这少爷，我实话跟你说了吧，这玉家绣坊是关系到我们霍家的生意，你爹现在势在必得，这对我们霍家是有很大的好处。这婚姻呐，不是你自己的事情，是我们霍家的事情。这姑娘，你娶也得娶，不娶也得娶。好啊，我成你们的砝码了。我一个大活人，连娶个什么老婆，都和家族生意联系上了。你还把我当成儿子吗？早知道这样，我就不该从国外回来。你，少爷，冬青。现在胆子越来越大了，敢在门口偷听。那怎么了？他敢说我就敢听。听见什么那么高兴啊？笑得都岔气了。我听见的事儿啊，更加证明了你们老霍家呀，是一家子吹牛皮。谁吹牛皮啊？你大哥和胖子。哎，说话客气点，那是我大嫂。你是不知道啊，刚才那出戏呀，整个一个三娘教子，啊不。是三娘麦子。你的说的都是什么呀？哎呀，就是你大嫂逼着冬青娶那个苏州的小家碧玉。哎，冬青气的快和胖子打起来了，抗婚呢。这出戏可真好看啊，拿自己儿子的婚姻当买卖做。你们霍家可真够可以的。哪个小家碧玉啊？哎呀，什么哪个，好像你不知道似的。也就是那个能绣两个破花，让你碰了一鼻子灰的那个，那玉家的丫头呗。玉无暇，你这侄媳妇不错吧？等着看好戏吧。冬青，发什么邪火啊？对不起，二叔。怎么拿这个撒气啊？我心里面很不痛快。有什么不痛快的？走，二叔请你喝酒，一醉解千愁，喝两杯，睡上一觉，什么都过去了。走吧。来，冬青。有什么不开心的，你就说说，什么都可以和二叔说。今天呢，就让你说个痛快，啊！我爹我娘给我安排了一桩婚事，对方呢，就是苏州玉家的姑娘。玉家的姑娘，我听说过的。你何止听说过，你肯定见过的是吧？二叔啊，我跟你说，我根本就不想娶什么玉家的大小姐，我根本就不想成婚。就是为了他啊，冬青，一个女人娶就娶了，有什么大不了的？
现在已经是民国了，还搞这种包办婚姻。枉我读了那么多年娘书，还不如在这读八股文算了。你说不想结婚，是不是你心里有人了？我是壮志未酬，谈何爱情啊？哦，我们家的冬青长大了，你有什么壮志？怎么个未酬啊？啊？我呢，前几年在国外留学的时候啊，就有一个想法，我从没对人说过。那你说给我听听，我洗耳恭听。哎，二叔，你有没有听说过股份啊？不要紧，股份呢就是把霍氏的全部产业重新分配，变成一份一份的。这个是我在留洋的时候学到的，这样一来呢，以后霍氏的产业呀，就不再是我爹一个人说了算了，而是要由全部的股东说了算。你是股东，我也是股东。你说这件事怎么样？霍氏工厂就不会像现在这样，这样死气沉沉，毫无生气了。二叔，你可不可以帮我？啊？你说呢？帮我实现我的理想，帮我退了这门婚事，整个霍家能跟我爹说这话的就只有你了，二叔。放心吧，冬青，我看着你长大，虽然我是你二叔，可是论本事你是霍家最有学问的，论能耐你也有，就凭这一点我一定帮你。好，我答应你。我呀，先干好实业。我们的国家不可以这样下去了，国不行，家能好吗？等我把厂子弄好之后，看着国家富强，然后呢，再找一个我爱的人，一个我真真正正爱的人，找一个我喜欢的地方住下来，长相厮守，就像你一样，那么深爱着我过世的婶婶。冬青，你太学生气了，什么爱啊爱的，爱没有什么用，爱能当饭吃当酒喝吗？告诉你，那都没用，爱是心头的一把刀，很伤人的。不对，不对，我知道你心里不是这么想的，不是。小二，再来壶酒。哎，好，来了。不是这样的，不是。不敲门啊？啊，门开着呢。找我什么事儿？冬青怎么了？冬青好像不太喜欢那个玉家的姑娘。这他说的？嗯。所以你就到我这儿来当说客来了？我也劝过他了，可他执意不肯呢。大哥，冬青现在也是大人了，我看还是不要逼着他。没听说过。老子给儿子定亲，有儿子不同意的。哼，玉家那姑娘有好手艺，你不把她弄到身边啊，她迟早是别人的。让我眼看着一块大肥肉在别人嘴里吃那么香，我能甘心吗？大哥，玉家的那个丫头值得这么下本吗？哼，
玉家和霍家都需要这门亲事，啊！我就不信玉家的姑娘不乐意。哼，男人呢，有个三妻四妾的，这事儿都有。以后啊，他愿意娶谁都可以，但是这个姑娘必须先进门。霍家的产业啊，得有个带把的来继承啊。我老了，冬青转过年就26了，他还不结婚，等着绝后啊？大哥，没您说的那么严重，冬青还年轻着呢。谁知道以后会怎么样啊？我只管眼前，顾不了以后啊。大哥，以后的事情还不都是您说了算吗？大是大非您把持着。什么大是大非啊？啊？等着别人把家产都散尽了，我干瞪着眼瞅着。这年月啊，人心隔肚皮，你能知道别人是怎么想的？哼，我管不了以后啊，现在我还能断事儿，这个亲结定了。我要是绝了后啊，有些人等着哈哈笑呢。大哥，我去做事了。小心啊，没事吧？我就不相信，这么大的苏州城，没有一家钱庄不认我们玉家的名号。大小姐，别这么和自己较劲了。我们到别家看看。哎。都走。哎，等等，这不是玉家的大小姐吗？都头，你看，在这儿遇上了。哎呀，我想起来了啊，静怡庵那个梳辫子的小尼姑就是你呀。都头真是好眼力，好记性，上次绣龙袍的也是他。造化弄人呐，这可真是造孽呀！亲生的姑娘害死爹，可真是头一遭啊！啊，可不是嘛！姓胡的，你害死我们老爷，上天有眼，你会遭报应的！别咒我，老子不信邪！赶紧回家准备钱去吧，要不然我又和老玉家算账了。你妹妹长得年轻漂亮，倒是能抵积笔债。啊！赵叔，我们走。别费劲了，你就是跑遍苏州所有的银庄，也没有一个人敢借钱给你。不信，你走着瞧。咱们走，走。赵叔，我们就没有其他办法吗？姓胡的一手遮天，我们没有别的办法呀。其实办法倒是有一个。什么办法？只是怕你不乐意啊。赵叔，你说。老夫人跟我说，霍家要娶你做媳妇。
是说惦记我了吗？来了又不说话。知道我要说什么吗？你不说我怎么知道？我真觉得你读书读成书呆子了。你们家正在给你说媳妇的，怎么我听说你还不愿意啊？还抗上婚了？我知道你今天的角色了，是我娘，啊，就是你干娘，让你来做说客的。我还真是来当说客的。冬青啊，你是身在福中不知福啊。你知道什么呀？是，我书读的比你少，但是我懂得比你多，在人情世故上，你倒不如我。冬青啊，你是霍家大少爷，含着金块出生的，衣食无忧啊。从小上最好的学堂，长大了还能去国外念书，从国外回来，家里有那么大的产业等着你料理。干爹干娘现在又帮着你找媳妇儿。哎，你说你呀，还有什么不知足的啊？还跑到上海偷运什么药品？你的小命就那么不值钱？志祥，根本是两回事。怎么是两回事？哎呀，算了算了，我懒得跟你解释。我今天可是不能犹如使命。冬青啊，你一个人跟一大家子抗争，这不可笑吗？没错，在你眼里面我是大少爷，但我没有一点大少爷的权利。公司我爹说了算，仓库呢由我二叔，码头运输由你看着。现在我连娶个媳妇都不能自己做主，我算哪门子大少爷？冬青啊，你就是书读的多了，想的太多。你看我书读的少，想的也少，风口浪尖的讨生活，今朝有酒今朝醉，不就是一个女人吗？你先把她讨回家，让干娘高兴高兴啊！老太太还惦记着抱孙子呢。其实啊，世上知音难求，人生得意相知者难，得意相随者更难。我是一个贪心的人，我想要一个真正理解我的人，伴我一生一世。有了，有了。冬青，你先把玉家姑娘娶进门，然后再找个相知相随的什么知音，啊，这边玉家姑娘，这边是你那个知音。哎呦，左拥右抱，冬青啊，你这是赛神仙呢。左边一个，右边一个，哎呦！哎哎哎！臭小子，你，哎，我跟你没完，我到干娘那儿告状去。哎，你，臭小子！一会儿我就到干娘那告状去。哎，别这么小气嘛，这个天气游泳对身体很好的。大少爷，啊，你怎么现在才回来啊？大奶奶她……她怎么了？大夫正在给她看病呢。看病？嗯。哎，拿着。哎，娘。哎呦，少爷回来了。姑娘怎么了？怎么请大夫？哎呀，您可回来了，大少爷，怎么把大奶奶气成那样？都一天水米没沾牙了。李大夫，我娘怎么样？气血两亏，大奶奶岁数这么大，怎么能不吃饭呢？大少爷，您一定要让她吃东西啊。哎，娘。怎么了？娘，别生我的气了。来，喝点粥吧，好吗？冬青，
我说一句话你别不爱听，干娘是个开心凡事想得开的老太太，这么多年来她总是笑口常开的，你什么时候见过干娘像现在这样子的？冬青啊，我知道你是个男人，但你首先是个儿子，你在国外读了那么多年洋书，难道就忘了百姓以孝为先吗？现在还有父母为你操心，比我强，我想找个人为我操心都没有。人生就好像这树叶一样，风一来就会被吹到别处去。有史以来从来没见过你这样，你别吓唬儿子了，娘别这样了。娘，我想好了，那婚事苦肉计没有白唱啊，快给大夫上钱，告诉厨师多做几个菜，我都快饿死了。我的天哪，我的大奶奶，合着你也把我给骗了？嘿，我看您呐比那二五的还会唱戏呢。行。行，志香啊，哎，这事儿说定了，就麻烦你辛苦一趟了。嗨，干娘，瞧您说的。干娘，我和冬青的兄弟情那是没得说，再说了，这锦上添花的事情我是最爱干的了啊。冬青虽然答应了，可他心里还不愿意呢。干娘你就放心吧，啊，媳妇娶进门，大活人放在那儿，我就不相信他不动心，冬青又不是和尚。嘴巴真甜。哎呀，都说养儿子好，可是我的儿子还不如干儿子一半呢。哎，干娘，瞧你说的，我都不好意思了，我哪有冬青好啊。啊。娘。不掉，再糟糕也微不足道。
想逃逃，爱恨谁知道，好不好都已成他母他招。惆怅几逍遥，千般苦百般恼，命运总是太潦草，心无愧就好浓潮，哪怕望尘望不到，频频与惊涛赶也赶不掉，再糟糕也微不足道，心无愧就在重要，就算是是非颠倒，俗世浪滔滔，爱恨谁知道，好不好都一样。